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先来认识一下我们今天的疗愈团的老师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青年作者温馨儿，让我们快乐相爱，健康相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中年作家陆琪。爱情是生活的科学，所以呢，我们学好爱情，过好日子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严品红。爱情没有保鲜剂，用心经营才能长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情感疗愈团的嘉宾木姐。世上没有100%合适的两个人，而是如何让两个人变得合适。有请我们今天的嘉宾，有请。欢迎大家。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张先生，41岁，来自吉林，健身教练黄女士，35岁，来自吉林，全职妈妈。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觉得在他心中什么最重要？肯定他自己最重要啊，其次他那堆玩的手串啊、杯子呀、葫芦啊，我在他心里一点地位都没有。在我媳妇心里，他跟孩子最重要，我一点也不重要，因为我在家里边一点话语权和支配权都没有。对方最让你受不了的是什么？玩物丧志，一天到晚就到玩，家里什么都不管，他天天说我到份了，到哪份了？啥叫到份了？这日子还能不能过了？我媳妇总磨叽我，总拿我和别人比，总跟着我，恨不得24小时挂在我身上。你说这样的日子我咋过呀？哎，这先生，你不是说你媳妇儿不重视你吗？又说24小时恨不能挂你身上，看着我，看着你。对，各种看着。他那是误解，我那不是看着啊。那从头开始说说吧。就是吧，我就想问问他能不能好好过了，能不能不那么玩了。我家的这个杯子吧，一大堆，天天就到看视频，就到买杯子。哦，全是他的杯子，这只是拍了一面墙，屋是还一面墙呢。你有春风的杯子吗？我买的都是景德镇陶瓷。我知道，景德镇第一窑孔嘛，春风享誉嘛，然后是9段烧再加小窑嘛。我那全是10大4两的杯子。我家那个是小方瓷吗？那个不是，那是颜色釉。他就喜欢，然后就天天看着视频，天天搁那看买，家里啥活都不干，天天就搁那看，不是看杯子的视频，直播买杯子啊，天天搁那看。你要是招呼他干点啥，你招呼4、5遍，回来打你的，就在那看。他花多少钱买杯子？应该是他自己偷摸藏钱买的，我都不知道。那你说说呗，你一共花多少钱买这2面墙的杯子？他不敢说，他害怕，因为他偷摸藏，他发钱之后他自己留起来，然后就偷摸买。我让他看我孩子不看，就搁那看。那没时间看孩子了是吧？后来看了，有时间看啊，对，让我看我就看啊。后来看了，抱我孩子看。那是偶尔，不是说经常的。哎，我看你儿子那目光也在看哎。对呀，他现在已经开始跟他爹一样了，开始看杯子了，都有专注力了。现在就是玩杯子，天天玩杯子，就指挥杯子，要我拿起来杯子，摆一地，我让他玩。关键是这妻子收拾也或者带孩子也困难呀，这一不小心就脆了。那不是我小心刺的，是他跟我儿子在那玩，我儿子一天得刺了5、6个。哦，还真脆呀，天天刺，因为我儿子是拿2杯子夸夸这么听声，听完声之后就脆了，脆了你说划了手怎么办？天天就让他搁那玩。这真行啊！除了玩杯子，还有啥玩物丧志了？玩葫芦，大半夜不睡觉啊！半夜11、2点了，我都睡着了，把孩子哄睡了。我一醒，什么声啊？咔呲咔呲咔呲，搁那咔呲葫芦呢。我说你睡觉吧，要不睡眠早该头疼了。趁我说他了，夸夸夸，把葫芦一顿踹，又把儿子玩具给踹了，跟我抗议呢那是。那我咱清葫芦撂完以后我得咔着啊，要不咔着的话就烂了，那青皮得咔着掉啊。对。然后你说我天天我要看孩子。看完孩子睡觉了，你说我没有时间，我只能是晚上占用我自己的时间，我看着葫芦有错吗？他就喜欢那些东西，人家有爱好其实也没错，太太有意见也没错，就关键你们调和不了就有问题。我那是关心他，他就说我不让他玩了，没有空间了，我那是关心他呀。他睡不好了，第2天脑瓜疼，这儿疼那儿疼的，他磨我呀。哎呀，我这儿疼，我那儿疼了，你别让我干这干那，别让我看孩子，你就上班回来我累不很正常吗？我说我累正常啊。那你有时间把玩那些杯子葫芦，你不累？你这个陪孩子玩啊，照顾一下太太的情绪啊，你就累。我照顾了，那你说我占用我自己的时间，我看着葫芦不很正常吗？哎，你有自己的时间不，妻子？我哪有自己的时间呢？天天就是带孩子、洗衣服、做饭、收拾家、照顾他们，就是个免费的保姆啊！现在。那除了他爱玩这些东西你不满意，那平常呢，他给你提供其他的情绪价值吗？我的爱好我也跟他讲，也跟他分享啊，我也跟他说了。
我要培养你，是不是？就是比如说，人不在了，杯子还在，杯子还能传3代。人不在，这是真的呀。关键是你爱完你爱的一些兴趣之后，有没有爱媳妇儿吗？比如说，你除了赞美那杯子好看呀什么的，有没有赞美妻子吗？哪有啊！天天进门之后，人家直接过去了，上杯那给杯子照相去了，摸杯子去了。他玩那个杯子玩多久了？之前他就玩杯子，但是之前玩的是某品牌的那些杯子，就喜欢的就买。现在从5、6月份吧，还不到1年，对吧？对。啊，因为这个我有经验，一般大概兴趣大概1年左右，1年之后他就换别的了。还有文玩呢，天天搁那搓呀搓呀，不信他兜里现在还有呢，珠子串、盘串，就手串，随身带来了，天天搓。上次去我妈家，带个这个去了，回来路上弄丢了，弄丢之后就跟我就耍脾气了。啊，拉小脸跟我俩啊丢了，还不如不去了，耍起来了。我朋友在车上呢，说你别吱声了，你吱声你俩该干仗了，别吱声了，我都没吱声。你这平常态度好吗？对媳妇儿？一点都不好，成天呲的我，成天要空间。我有个减肥训练营，从早上一直上到晚上，一天得3、4节课吧。减肥训练营都在市区边上，风景好的地儿，他就抱孩子跟我去了，一待1天，你说这不是跟吗？我那是带孩子溜达，我天天就该带孩子在屋里。在楼下溜达一圈，哪儿也去不了。那你说他去那个远处，我寻带孩子看看景啥的，那不很正常吗？就说我看着他了。有一天我没跟着啊，我寻思给他打个电话问到没到吧，不接。我寻思给发视频问中午吃没吃饭吧，给我挂断。后来终于接了啊，我跟人唠嗑呢，给我打什么电话，打什么视频呢？你说这啥意思吧？就是我只要是我自己单独出去的话，第一天得打不下10个电话，还发视频，必须得接，不接指定就打，一直打。你说这不是看子吗？这还行呢。那你说我去健身房6点开始上课，上到7点，完7点上到8点，2节课，我得提前1小时去吧，我得换衣服啊，然后我自己还锻炼一下，还得上完课以后我还得洗澡吧，我出来那就得将近4个小时呗。抱孩子跟人去了，健身房也跟人去，会员还调侃我呢，说张老师，你媳妇抱孩子来看着你来了，你是不是犯什么错误了？工作环境这个对，你这影响我工作，确实影响我工作，确实是。我那真的只是带孩子溜达，不让我进那书我就在外边了，让我进那书我也是在外边待着呀。他就是说我影响他了，还跟我俩急眼了，你去哪去？天天看着我呀？哎，你是不是特别不放心他呀？你说要咱去郊区减肥营，你说我跟着去景区玩上可以，你带着孩子去上班，好像我们听起来确实我就是接受不了，他肯定有不放心的原因。对，你是不是不放心他？对呀，因为有实话实说，来实话实说，就是我看他的手机，不是特意看啊，没有检查的意思，就是用他手机干点啥的时候，弹出一个信息，那个信息吧，他跟那人的对话框还是设置成免打扰了，知道吧？弹出来问你干啥呢？你今天怎么了？跟他唠上了一个女的。就我这个职业吧，本身就是接触会员是很正常的，我加会员也很正常。那你说我不得发展我的事业吗？对不对？完然后我还给设免打扰了，人就看上了，我是不是删了？那是我发现了你才删，没发现之前呢？我不知道你们介不介意啊？反正我挺介意的，放我电话，总拿我电话说给我儿子买吃的，使我电话买，他自己电话不能买，非得使我的买。就是我那个聊天框吗？都扒了好几公里，真的，我就真是那样。好几公里啊！我可没扒了呢。你扒拉出来啥没有？那有问题还能让我扒拉出来吗？我真没扒拉。那有问题他早给删除了，聊天记录都选择性删除，让我看，我跟他真没啥事儿。其实有的他都删除了，看的都是没问题的。哎，你没看见你怎么知道有事儿呢？对呀，那能上句不接下句呀，能看出来呀。你觉得有啥事儿啊？觉得就没事跟人聊聊天啥的呗。就是你们结婚那么多年，有没有发现过他实锤？也有过，但都是就是死不承认。哎，你把你的实锤说出来。就是看到抖音对话框里边有人天天给他发，就是天天给打招呼怎么的。我连看都不看，那女的天天给我发，都发好几百条了，我连看都没看，那不很正常吗？人家给我发，我也没给人回。我现在咱就说这个事儿啊，我现在就是个人不自由，不自由就算了啊，他跟着我，经济也不自由啊。你这都买了这1墙的东西了，你还经济不自由？你都不知道我现在啥情况，我就是我微信里边现在。超过50块钱的时候都少，就是前段时间啊，我跟我同事一起出去工作啊，然后我同事给我买水，你说每个人都给我买了，我不得礼尚往来给人买吗？我一算，我兜里边钱不够。你一个月给他多少钱？不按月，就是他没钱了就给他点儿，每次就100来块钱。杯子是你给他钱买的吗？没有。他自己攒钱买的，那就是了嘛，那肯定还有小金库。所以他那个几10块钱水没有，是因为他的小金库买了杯子，没钱买水了，应该这么理解。就抱怨的不对。哎，我打听一下啊，你俩咋认识的呀？怎么在一起的呀？在健身房认识的。我教课。对。然后学员，他是学员，他追的我。啊，难怪他不放心了。你看当年给你发信息，他就觉得有很多像他一样的女学员倾慕你，要把你抢走。你这还是稀罕你老公吗？觉得你老公就是个宝。
哎呀，这再说说别的吧。他这个在钱上面还有让你不满意的吗？天天大手大脚的，说送人东西就送人东西。上一次送他弟那鞋，自己的跑鞋，1700块钱送给他弟了，我都不知道。我有好几双呢。那你说我有好几双，我给我弟不很正常吗？那你还说你没钱，50块钱水都买不起，1、2千的鞋都好几双。那是他给我买，我没有，我兜里没有，他不给我钱呢，关键是啊。那你说我给你买完之后，你给人了之后，你是不是还得买？是不是浪费钱？都不跟我商量一下，直接就给出去了。所以这些都是看着你的钱的重要原因，是吧？就是他乱花呀。关键是跟我对比，总说我朋友对他媳妇多么好，那真好啊。关键我朋友兜里有钱呢。人家是真好。上一次我们去他朋友家吃饭，我们一起去的嘛。人他儿子说了，我妈妈在家喊一声，我家连狗都不敢吱声。我要在家说一句啥？干啥呀？你天天的就这出了，就跟我这样了，还白了我，天天走着道白了我，开车也白了我，天天白了我在那。你说我开车的时候，我儿子在后边就拽我，就要往我这爬，那我到时候就瞅他一眼，不很正常吗？他就问你瞅啥，我瞅你咋啊？对，就那意思，你瞅啥？我瞅你咋的？就这意思。我没说你啥，我直接就说你白了我干啥？就因为这事儿，你知道吗？就没儿子的时候散伙一回，离了吗？对呀，去了。那我也有火，肯定是。那我从来都没带哄过我的。后期还是我哄的。等一下，你俩还离过婚呢？那后期有儿子，完了回来了。啊，又复婚了。啊，对。导火索是啥？说我对他不好啊，你本来就对我不好。对，就说我看不上他。然后就离了。对，就说我看不上他呀，那我就走。我说你就走呗。就收拾东西就走，你也不拦着呀？你真不拦着呀？等一下，就是去民政局登记离婚了，人家也搬走了。我两个房子就去那个房子了，咋又复了呢？完了复回找人家了，找人家不给开门，我门都给踹坏了，要我。那你回去找门踹烂了，踹开了，就俩人又去领证，又复婚了。那之后了，之后了啊，就等着那个他来踹门呢。那可气人了，就一整我俩吵架就说你走吧，把孩子给我留下，咋我都能养，就不撵我走。儿子走了。把我走了，那天打电话打了，我跟你说不下20个电话就打，问在哪儿，在道上呢，马路上呢，大马路上呢，我就去接他。他也抱儿子走啊，就拿儿子要求我。我们东北大冬天抱出去了，走了。你俩不一样吗？一路人啊，还好他俩不惊动老人。我从来不折腾，他折腾。那我就给他姐夫打过电话，我那姐夫俩话多，我就跟他姐夫打过电话，再没给谁打过电话。这也还算还行，对，找这个哥们儿算是姐夫嘛。关键是现在我就是没有自由，没有空间，现在给我看的。所以你的诉求是来要空间的是吧？对呀，你说你要啥空间，给我们讲讲具体的。我上班我回来了以后，我看孩子对吧？我喝点茶都不行。我撸个串，然后现在也说我玩过3次天天。你要的是喝茶和玩你那些玩物的空间是吧？这第一。那这个空间占据你24小时空间当中多长时间？你说他咋也得2小时。喝茶怎么没2小时啊？不是这个很容易解决，因为差不多9点小孩就睡了，9点到12点之间3小时，这3小时他可以喝茶，他可以玩吗？喝完茶，他半夜1、2点他也不睡觉，就能看手机了。不是他不喝茶，他1、2点能睡觉吗？不喝茶的时候就睡了。那你以后改早上喝茶，早点起，早点睡，是吧？你别1、2点，你11点睡。我还健身呢，早上。你平常几点起啊？早晨5点半。1、2点睡，5点半起。健身啊，就习惯了。那你这不对啊！你每天1、2点不睡觉，4、5点起来健身，这身体都垮了呀。就偶尔，他就是偶尔。还有什么空间啊？经济我也不自由啊，现在我经济也没有钱呢。啊，要啥你说？你给我点钱呢，得最起码是不是？给多少？我兜里出去一点面子都没有。你最起码我得是不是买瓶水钱是不是得有？你要一个零花钱的数呗。你爱喝水，你爱干嘛？就这么多钱你自己出，说个数。1000你干啥呀？我揣兜里边得劲儿，我揣兜里我干啥？你每个月往家交多少钱？他现在是1万左右吧？就1万左右，全部在你这儿。对，因为花销大呀，家里啊。啊，那差不多。他什么都不管，1000块钱给他，包括所有的买杯子、买所有的爱干嘛干嘛，你觉得行吗？就不管了啊？那能行吗？还能买啥杯子？不让他买。你给他1000，他是买了个800的杯子，这1个月都不喝水了，咱不管他。那不行，不让他买。行，他可以提他要求，你提你的要求啊，让他改啥说吧。就改天天回家帮忙带孩子。他不是说他带的吗？他现在带孩子一起玩啊。我的意思是让他陪伴孩子玩些玩具，看会儿书啥的。天天回来看我顺眼点，别回家跟我拉脸子，在外边跟别人嬉皮笑脸的，回家就跟我俩处决横上拉老脸。那他如果做到这些，给他1000行吗？1000呢？不给。还是不给。其实我觉得小夫妻俩自己关门过日子，虽然吵吵闹闹还算可以啊，但是确实婚姻是细节构成，这细节上不痛快，他也过不痛快。这彼此诉求也都说了哈，不是什么太大的诉求，太大的问题，但是放在你们小日子里就挺严重的。上一次就为此离过一回了，现在有娃了，这离婚就不能那么草率了，是吧？咱先听听这对小情侣的想法啊。我觉得
其实女生她就不是说限制她买杯子或者买什么，根本不是这个原因。我觉得她就是有点缺爱，然后她总不关心她，她还天天带孩子，本来带孩子心就焦虑，然后她天天还不关心她，她就是太缺爱了，然后所以说想找点事儿和她唠，然后她一和她唠，她还跟她吵架还不哄她，你就特理解她是吧？对，我特理解她。你家那个关爱你多吗？她也对我冷漠，她跟她那样，一整跟我吵吵。共情了这是。我太共情了。我感觉大哥太可怜了，一个月说实话挣的也不少，但全交给媳妇儿。你也是这样的？我倒不是。他没钱啊，他。那还不如他呢。对，但我感觉大哥就是太可怜了，总被管着。你自己可怜不？我也挺可怜。哎呀，也有故事哈。那听听老师们的建议吧。我觉得你俩要不一起去报个课吧。我觉得你俩其实都挺不会当爹妈的，都会因为自己意气用事，然后因为自己的喜好，我觉得去影响一个孩子的健康和成长。就看杯子，你能不能少看点杯子？就是为了你的孩子，就是你去看点别的。因为如果他跟爸爸关系特别好的话，两个人扯上哥们儿的话，就你的兴趣会影响他的兴趣，你反而在这个时候给他做一些正向的引领。那么其实对于就是女生来说的话，就是尽量少在你的孩子面前跟你老公吵吵，这对小朋友其实不好，而且对于你在整个家庭里面的形象就树立也会不好。因为男生的思维天生跟女生不一样，一旦他跟他爸爸共情之后，他以后在青春期你会更加的难管教他，他就觉得自己的妈妈是一个无理且爱嚷嚷的一个这样的人。就是你们俩在孩子面前首先要做一个好的示范，我觉得第一个是对孩子的问题，第二个就是姐姐挺不自信的。我不知道为啥，因为我就看你长得很漂亮，我觉得你性格也很开朗很可爱的一个女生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么不自信。其实对于健身房的女客户来说，你像比如说我，如果我的教练他不是很关心我的饮食的话，我可能就会把这个教练换掉，因为每个人的标准真的不一样。越是高净值的客户，越把自己的时间成本看得很重要。你不要因为是你当时这样看上他，所以觉得全世界都会看上他，其实不会的。而且你越这么看着他，他越会跑。你要想办法去引领他，吸引他。你比如说今天你带宝宝去干什么了，然后完了你可以发一些朋友圈，挺漂亮的，很吸引人的，他自然就会加入你和你宝宝的行列里面来了。不需要你带着孩子追着他走，你要让他来追着你跟孩子走。你们俩不要一吵架的时候我把孩子抱走或怎么样的，你要让孩子心甘情愿的站在你这一边。所以你要想办法，就是说把你的宝宝培养好，然后让他跟你来共情。完了他就会着急了，他就会知道，如果他跟你关系不好，儿子离他也远。还有一个就是，我觉得你们俩要一起合理的规划一下你们的每一个月你们家庭开销，什么是必要的，什么是不必要的。您这个1000块钱也不给他，我觉得您确实是有点过分。夫妻共同财产不是说你嗓门大你不讲理你就可以这么做的，不是这样的。还有一个就是你们俩共同的一个亲子的时间也要合理分配出来，你们俩拉个表吧。你俩就是所有的事情都太没有规章制度了，每个人都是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事。就是学会科学的处理好金钱、情感、亲子关系，这是你们俩现在我认为比较大的一个课题。这里面吧有一个叫痛苦连坐的心理结构啊。打比方，我和严老师是一对夫妻，我们俩生活在一块儿，但是呢，我性格好，我天天很开心，严老师不开心，他很痛苦，结果他就希望我也和他一样痛苦。哎，你要不痛苦就是不爱我。哎，对了。就是你们现在就是这么一个问题，你是一个没有出口的女人，就你不像她有一堆的爱好，今天可以爱这个，明天可以爱那个，然后你会发现她日子过得很舒服，就她一不开心她摸摸杯子，一不开心她泡泡茶就过去了，结果你所有的事儿都憋在心里面，结果你看她你怎么那么多爱好，你怎么那么多出口，你就愤怒。所以真正的问题就出在这儿，第一个，你因为自己的痛苦无法消除，所以希望你老公也痛苦。第二个，你痛恨于你老公没有办法共情你的痛苦，这2个事儿才是你们的核心的基础。现在其实我们换一个角度来思考，就是我们相互之间共情一下就知道了。首先第一个，作为老公，我觉得你可以先共情一下你老婆，你老婆现在的问题是不是她真的没有出口，她所有的心里面的痛苦啊，生活里面的不如意是不是都憋在心里面？你有办法给他找一个出口吗？让他把这个东西宣泄掉吗？带他健身啊，健身是他喜欢的东西吗？你看你是不是不能共情他？因为你根本不知道他喜欢什么。所以作为一个老公，你首先第一件事是找到你老婆喜欢什么。他现在如果自己说不出来，你就鼓励他自己去寻找他的爱好，他喜欢的东西，然后你支持他，你陪他去，你甚至于你说我照顾孩子，
每周给你留1天2天的时间，你去玩你喜欢的东西，这才是他需要的东西。你不要天天跟他说我要钱要钱，你得先把他为什么不给你钱这个原因搞明白。不是那1000块钱有多少，而是他就是看不得你好，凭什么你开心，凭什么你好啊？我说的是不是有道理，对吧？所以你得共情他，我的痛苦无处宣泄这个点，你得去支持他，把他内心的机遇全部都宣泄出去。那作为太太，爱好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是可以支持的，只要你不要乱花钱，只要你能够留出足够的时间给孩子，是可以小部分的去支持他。但是小部分的支持和你自我的成长是要结合起来的。你支持他有爱好的同时，你得找到自己的爱好。你不能说我的爱好是什么，就是我抱着孩子去找我老公。你是寄生在他身上了，你别看你现在厉害，你整个人是寄生在这个男人身上，这个男人夸消失了，你什么都没有。所以为什么我说那个你们离婚的时候他来踹你们，你是在等着他踹门？为什么？因为很简单，他不来踹你的门你就糟糕了，因为你整个人就他这个人对于你来说是你生活的一切啊，这是不对的。你得让自己的人生啊有一个出口。所以对于你来说其实也很简单，就是让自己的生活分层。虽然有孩子了，虽然有很多的家务，但是一定要学会把孩子扔给他，把家务扔给他，每周至少2天时间。这2天时间，不管是你插个花，你说我自己去学个茶道行不行？也可以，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钱该花还是得花。首先说爱好，爱好它就是爱好，但是是在可控的、符合家庭财务情况、符合实际时间支配的条件下，我觉得可以啊。但是先生，你想想你啊，我觉得你的时间安排一点都不合理，你把自己的爱好时间安排的太多了，对吧？你得花精力先去看直播，研究这玩意儿，再去花钱去买，买完回来再玩儿，然后再让你儿子给他菜了。你花了那么多时间精力，我觉得太多了，这是你妻子很生气的地方。我觉得他也不完全是见不得你有一点点小乐趣，但是你那个乐趣全部都是建立在没有意义的基础上，他能开心吗？本来他就痛苦。男生，我觉得你看你41岁了哈，我觉得你看起来特别年轻，像31、2岁。你这么年轻，你知道为啥吗？因为你幼稚啊，相由心生，你哪像一个40不惑的、成熟的这个家里丈夫的样子呀？就是他把你惯的也是。他把你们的生活安排的太不用你操心了，你只要偷偷攒点零花钱，买点你喜欢的杯子、葫芦什么的，你就够乐滋滋的了。你的欢乐真的是建筑在他的痛苦之上的。你要把这些家庭发展、财务管理以及未来我们一家3口的人生规划，你要担起来，他还用这么痛苦吗？什么年龄就得做什么事儿，得有一定的厚度和分量，太轻飘飘了。你现在特别像那个大学刚毕业健身房里的小教练。我就开心，我把我的活干好，我自己弄得年轻，身体好，然后我带领一帮愿意健身减肥的，这个女性也好，男生也好，我们一起快乐。你是可以快乐，但你别忘了，你要带着你的妻子快乐，她不快乐，你就是失败的呀。我给你的建议真的是成长起来。妻子，我给你的建议是啊，我特别就是认同陆群老师说的，你就是你自己很痛苦，你也见不得他开心。当然这不是恶意的，你是不自知的。你觉得一个男人爱我，你就应该看见我的痛苦，陪我痛苦，帮我消化痛苦。但是这个功能是我们的伴侣有一定的责任和义务去做。但首先你得是一个可爱的人吧，他愿意帮你去排遣你心中的郁闷，照顾孩子的辛酸，对吗？但你可爱吗？你说他白愣你，我都有时候听你说话，我想白愣你一眼。不可爱呀，那么咄咄逼人的，给人1000块钱你都死活不同意。你不同意可以，咱拿出一个商量态度呀。说老公，咱把这钱合理算一算，咱1万块钱多少给孩子这个生活费的，多少是留下来储蓄的，多少是用来家庭开支的，到你这儿多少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这是一个可爱的家庭女主人的样子啊。所以我们女性也一样，无论什么年龄段都有自己独立的空间，这部分空间是属于我们自己的，好吧？所以女生要做的是，我觉得培养自己可爱的能力吧，创造一些独立的空间。但是整体我挺喜欢你俩的，我觉得你们俩是一对生机勃勃的年轻父母，创造一些共同的爱好、共同的生活轨迹。我真的希望你们开开心心，多幸福、多有价值的一件事儿啊！我觉得2位2进宫啊，结了2次婚，但是都没有弄清楚婚姻的真相。婚姻是什么？你们从2个个体到成了共同利益的结盟，那必然就会去失去一部分的自由。
妻子为什么这么难过？因为你从一个无忧无虑的少女，今天变成了全职太太。你从以前有很多的时间可以去做自己，但现在你没有了，所以你就要鞭策她、控制她、刺激她，从语言上、行为上，你就得要跟我一样，我不自由，所以你也别想自由。所以说，这就是为什么你现在看上去有多强势，其实内心就有多空虚，因为你没有安全感，所以你要不断的去查岗，跟着他去他工作的地方，因为你害怕失控。像您现在做全职太太，如果说这一份牺牲它是自愿的，是没有问题，但是您是带着牺牲感去做选择，就是你带着这份牺牲感，就希望你的老公听你的话，他做的事要按照你的要求。如果说他不听话，就配不上你的付出跟牺牲。就像很多的那种父母一样，我为你付出这么多，你为什么学习成绩还是不好啊？我对你这么好，你为什么就是不听话？其实您们真的关系已经有点延伸像这样了。如果说在一段关系里面，女方总是很抱怨，总是觉得自己是委屈的一方，男方有一天他是一定会受不了的。健康亲密关系一定要降低自己的期待。如果我把我人生的快乐，把我的价值感全部放在这个男人，他来怎么对我，这一块是永远抓不住的。婚姻不应该是围城，更不应该是禁锢。所以我们在这段关系里面，我觉得适度的给对方个人空间，才能忠于自己的成长，让双方更舒服。那么先生，我也想问你一句话，有没有一种可能性，其实他以前他是支持你的，但是随着你们身份角色的转变，你今天不仅是老公，你也是父亲，他对你的要求或者他对你的期许就变成什么？更有担当。所以我觉得你也需要静下心来想一想，可以有自己的爱好，但是收藏是普通家庭的奢侈品。所以您想想，现在真的是自己的爱好，还是我在玩一份奢侈品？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想了解木姐的话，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哈，就是这个搜索微信公众号的木姐，然后呢就可以找到木姐了。那您要回复这个“爱情保卫战”5个字，就会得到一份新人礼。你们俩也思考一下吧啊！你们先休息一下，我们听听这对情侣的故事啊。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小赵，22岁，来自辽宁，网络作家；小侯，21岁，来自辽宁，学生。那么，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眼中的他是什么样的？他呀和女生不清不楚，对生活摆烂不上进，对我冷漠不关心，他就这样的一个人。她作为小姑娘来讲，太懒太邋遢了，总丢三落四；作为一个女朋友来讲，太强势了，蛮横不讲理，总逼着我干任何事情。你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？我认为他要是还想和我继续处下去，就必须接受我的一切要求，忍受我的小脾气，包容我的不完美。他能做到吗？明明是他要求太高，为什么总是我去妥协？难道都做自己啊？我今天来就是想和他好好聊一聊，做个了断。了断了，这就对，做个了断。如果他能改，就继续处；不能改就算了。我不想强迫任何人。他刚开始和我认识的时候，他就不是很真诚，他就和2个小姑娘，和他们不清不楚的，然后还和我狡辩，非说是普通朋友。你怎么发现的？我先说第1个小姑娘吧。我一查她手机，我发现和那小姑娘续了500多天花花。哟，1年半。对，聊了500多天，然后比你俩时间长。那当然了，那个时候我们俩才刚认识1个多月。那行，你之前聊了就可以。可我认识之后还在聊，就每天吃了吗？睡了吗？就聊这种话。然后我很生气，然后我就和他说了。然后他说什么？我们就普通朋友。因为我跟他处对象之前，跟那个女生只是朋友关系。不是朋友要每天聊天，我就不懂这聊500多天。不是聊天，是发视频那种，只是在那个软件上聊视频相关的，没有聊别的。他对这件事一直耿耿于怀，都已经过去快1年半了。那人家发现了，你当时删了没有？我发现之后他没断，他说就普通朋友。然后过了几天呢，我们和他出去玩的时候嘛，然后这个小姑娘一个电话打过来了，然后他接了还跟人家聊上了。他只是问个路而已，也没有说别的，但他反应特别大，直接跟我生气。我生气是肯定的呀，问路他不会问高德吗？对不对啊？打车也行，为什么非得问他？你是地图吗？他就是看不懂地图而已，才给我打的电话。那他也要问你吗？没有别人能问吗？没男朋友吗？没闺蜜吗？没父母吗？因为我跟他认识很久了嘛，都是很久的朋友。见过吗？
见过。你俩咋没在一起啊？都聊500多天，从来没有间断过。跟他只是朋友关系，如果跟他发生关系的话，就不会跟他处对象了。我觉得他没必要和我说这个，我不承认这种关系啊，我觉得不正当，没有朋友能聊这么久。有的人就是享受暧昧的感觉，不仅有这件事儿，而且还有一个小姑娘和他有20多天的火花，跟我重合了。也没有发生过什么呀，聊天记录他都看过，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。不是说没发生过什么，就代表你们以后不会有什么。我就是不喜欢这种暧昧不清的关系。哎，我得问一下，这续火花是什么呀？它是一种表示好感的工具，我认为，只要有一方断掉，那个火花就续不上了。就这个事儿是你必须每天你要去坚持打卡，你要自己打卡，它才能相当于这个关系会延续，对吧？对对，它是一种没有明说的心理暗示。都跟女朋友好了，怎么还跟别的姑娘续这玩意儿啊？因为我之前认识了快1年多了，跟那些朋友，我也不能突然处对象了就跟他们断掉啊。那你可以为什么不可以啊？对，他说完了之后我才不续的。我就觉得非常不合理。你别管你是1年的朋友还是10年的朋友，我女朋友不高兴，你就可以断掉。再说，如果是真朋友，为啥不希望朋友幸福呢？他和你在一起之后，他见过这个续了20多天火花的女生吗？就是见过这个事儿，我才更耿耿于怀。就和你好的时候还见人家了啊？然后我发现之后是他说他断了，不继续续火花了。我觉得我也不能这么咄咄逼人，让他彻底拉黑删除。然后背着我和那个女生见面去了。我当时是带着他跟另一个男生见面，又不是单独见面的。那你没必要骗我，他当时骗我，他说我就和这个男生去了。然后我当时因为之前的事儿嘛，我疑心比较重，我说你给我拍个照片，我看看到底有谁。他一拍，旁边那个座椅，台球厅旁边不有座椅嘛，然后就有那个女生的包。然后我就直觉，我就说这肯定不对。然后呢，我通过就是他的关注找到了那个女生，发现照片里的包是一样的，实锤了。当时我就气炸了。反侦查手段很厉害。你这是怎么回事吗？怎么还干这种事儿啊，小伙子？都是认识1年多了嘛，也不能。那你大大方方带着他，你们4个一起去玩。我之前说过啊，但是我女朋友很建议，就是我跟别的异性朋友一起玩，一起说话之类的。我介意，你选择了我，你就不能做这个，要不你就跟我分，你又不愿意分，你就必须改。就是你不允许他有异性朋友。我不允许。不，你一起去呢？就他以前同学呀、发小啊，你一起去。我不允许，就是一起去也不行。对，不行。就他还能不能有，比如说一起出去玩的异性，一个都不能有。他们可以出去玩，但是绝对不能是那2个女生啊。就比如说大家一起同学聚会可以去啊。你觉得就那俩续火花的不行？对，绝对不行。回家了之后，我非常生气，我说你要是这么背着我，我们2个就分开。然后他就一直求我也没用，我就直接把他手机顺外面扔出去了。我说你和手机一起滚外面去。然后他就过去捡，然后我看他特别可怜，又求我又什么的，然后彻底拉黑删除了。我就觉得就算了。但我在我心里面，我特别介意。我最看重的就是男人对我的这个忠诚，我非常看重。我就感情洁癖一点不行。然后呢，他还特别的没有责任心。他工作他也不好好工作，现在毕业都半年多了，工作不张罗找，天天在家一躺，就觉得这样挺好。我也不是没有完全不工作吧，我也偶尔做点兼职啊，就像写小说这种，1个月赚3、4千。写什么小说？写仙侠小说。拿宝典。对。哦，那这不也有工作吗？3、4千刚开始也可以啊。我支持他写小说，我不是反对他的梦想，但是他不能说是在他梦想已经没有这个起步的时候，他就什么都不管了，这不是拿梦想当借口吗？而且他每天写小说的时间，我研究过，就是2个小时到3个小时是顶天了，那他完全可以正经工作，他不能拿这个当借口。我感觉他就是完全不懂我这种工作。因为写小说不是干写嘛，它是需要大量时间去想的。如果你去工作的话，可能就没有时间去想，没有精力再去完成这个小说的写作。你保底1天写多少字啊？保底是4000字。4000字，就每天你都得写4000字啊？对，差不多，其实确实干不了太多事儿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，你写一个小说，你还得看别的书，你得看。然后呢，就像我一样，我打开一个文档，我在那边就光打开那个文档，我得花1小时。没有1小时，我就那1小时，我的一个字都写不了，我就看着那文档就得1小时，然后再得写，然后4000字至少得2到3小时吧，3小时左右吧。然后中间还得休息，还是怎么样？确实还挺累的，挺辛苦啊。哎，那他挣的钱不是1月3、4千吗？挣的钱这个大方吗？也不算太大方，都大多数得我管他要，不能说是硬要，就是引导。人家现在不是小姑娘们都说什么来着？问我要不要就是不要。哎，你这得要是吧？对，我觉得跟我在一起就是得付出，不付出就是不爱。你要啥了？我要了
一个戒指，还有一个项链，这是比较贵的。然后平时就是一些小来小去的东西，我没有要什么太过分的。你戴了吗？这戒指项链？戴了，戒指在这，然后项链在这个地方。哎呦，这还挺高兴的啊！挺高兴的，他送我东西我很高兴，我不是硬要。我就找一个适当的时机，然后有一次我们就是1周年，然后再加上那个过七夕，我说这个节行挺大，要个礼物不过分，然后我就给他发过去了，我说宝宝我太喜欢这个了，他们都有，我也想要，然后他就说好呀宝宝，那就给你买，然后就把钱转过来了，很痛快。但是现在过了一段时间，没事他就念叨说我这个花钱了。当时我去工作，1个月赚4000块钱，他这个戒指就要了3100，对，当时我就剩900块钱就度过了1个月。那你买的挺委屈。我感觉他不是那种撒娇的要，他就感觉在点我。那人不得正视自己需求啊！我就喜欢这个，还得要别的。再说了，他说的都夸张，还剩1个月，那剩9天就下个月了，就又给他开支了，然后还剩900块钱，你说不够花吗？然后呢，我说了，我说宝宝，那个你给我买了之后，我要不要补贴你点啊？他说不用，我够花。当时是原话，是原话不？怎么现在又说委屈了？我也不好意思找你补贴啊。哎我天，那给你，来，不要，给你，别跟我犟，来给你，自己拿，坐没？坐。哎呀，这录半天没录下来。哎，你送他礼物吗，姑娘？我送，也送。提到这事儿，我更生气。他过生日，我提前1个月，我记错他生日了，我把他生日记错前1个月了。我提前1个月给他买了小金的那个小手绳。我当时还是学生呢，然后我没事兼职，我兜里1000块钱都没有，花600、700给他买了个小金手绳。然后后来我发现记错了，他过生日当天送了他一个球杆，花了1000多。然后送完球杆之后呢，当天又给他点蛋糕。我过生日当天直接给我忘了。他过生日时候，我那1个月在工作，就忙着就忘了。行，他说他工作要干长久了，我也理解。他干长久了吗？怎么就那么寸呢？啊，我过生日，然后你咔嚓就忘了。再说过生日能忘啊？那都提前准备的事儿，你当天准备啊？哎呀，反正就不够用心了呗，对是吧？不够用心。那其他呢？就关心你吗？生活中，他对我就是冷漠，我就只能说冷漠来形容吧，就对我像陌生人似的，没把我当他女朋友。我有一次那个跟他出去，然后那个手指甲，然后咔嚓撅折了，那从中间段那流的全是血，那十指连心，我都要疼死了，我当时就疼哭了。然后他在旁边笑。当时情况是我跟他闹着玩嘛，就来回追的时候他摔倒了，就把那个指甲给摔破了。我就笑他摔倒，也没有笑他摔破的这个事儿嘛。你扶他了吗？扶了。扶起来之后他也笑啊，扶起来，哎呀流血了。会不会他就这种性格不善于表达这些？哦，我可以就是理解这种性格。指甲确实也不是一大事儿，说实话。对，但是后来呢，脚骨折了，这事儿大吧，走不了道，瘸了。哎，他也是，笑哈哈，瘸了。当时他看到路边有个滑板，他想去玩嘛，管别人接完滑板，他又试了一下，之后不小心啪一下摔倒了。我也看不出来他是骨折呀，但是站不起来了，就是。后来我也去陪他去医院看了。这我更生气了，我都要气死了这块儿。我脚骨折了起来，整脚全肿了，走不了道了。这时候他就哈哈哈笑，你看肿的蜜蜂狗似的，就这么笑。然后呢，我就继续往前走，发现不对，走都走不了了。然后带我去医院，路上也笑，然后我嗷嗷哭，哭都不行了。然后他呢，一个眼泪瓣没掉，就老冷静了，然后跟那块儿面带微笑的，你没事吧，宝宝？就这样。你心疼吗？他真骨折了，骨折可是真的疼啊！你心疼不？你实话实说。我肯定心疼啊。那你拿啥来体现你的心疼？也想去照顾他吧，但他一直黑着脸，就很生气嘛，因为当时在笑，他就也不搭理我，没有机会去表达。哎，你有背他吗？有，他去医院的时候去背他的。是背的是吧？对。我觉得这也算行动。哎，别听他瞎扯了，老师，啥背？他能背动我吗？他这体格，他就这么搀着几下，还说背了。你上节目能别瞎扯不？就是搀着我过去了啊，之后送我回家坐车。然后我就挺生气嘛，我不爱搭理他，一道上对我也不关心。然后我就说你不用送我了，他说那拜拜，不送你了。一道上也没给我发消息，也没给我发短信，你是人不你？不是，不是人，小伙子被逼的也是。我也挺心疼他的，但是我也不知道怎么表现出来。行吧，那这事儿反正也年轻嘛，也长好了哈。这还有什么其他不满意的吗？我暂时没有了。他刚才把那句话说完了，那我说说他。那你说说。就他在生活中吧，总我照顾他。我跟他之前在一个学校嘛，住寝室的时候，他每周都把自己的脏衣服啊、脏袜子都扔给我，让我去拿去洗去。洗的时候有旁边的同学去看嘛，他们就笑我、调侃我。就男人不应该干这事儿。
其实我也不爱干这事儿。那你还有啥对他不满意的吗？这是在校园内，在校园外，他租了一个房子，之后每周吧，他都会给我打电话，让我去给他收拾去，就像保姆一样，就照顾他。去旅游也从来不做规划，每天也是让我去管着他，也看着他。就像他坐地铁啊，什么卡丢了什么的，还有什么身份证啊什么没了。就比如前几天吧，他买了一个头花，他不戴头上，他喜欢戴手上。就逛公园的时候就发现不见了，那个头花当时也花了不少钱买的。谁花的钱呀？他花的。那你管人家？对呀。但是我陪他一起去找啊，找了半个多点也没有找到。这事儿我承认我错了，但是之前的事儿啊，就又什么洗衣服，又给我打扫卫生。你当时在家也不是这么跟我说，怎么到这变化了呢？在家是我都愿意，而且我不是强迫他，我是那个询问他，我说那个宝宝你来吧，来陪陪我，咱们收拾收拾，做个饭吃。然后他第二天就来了，也没说这没说那呀。然后之后一吵架，他就开始跟我翻这事儿啊，什么不是我给你收拾？有小姑娘像你这样的吗？你这样没人喜欢你，就这么跟我说。那说明你没有别的缺点了呀。那对，是吧？那实在挑不出来了。对呀，挑不出你别的缺点了，但是只能说这个了。说明你在他心目中很完美。啊，那是。今天来这儿吵架还互相都宝宝长宝宝短，我看这也分不了，小情绪还是有点的。哎，那父母知道你俩谈恋爱吗？他父母知道，但我不敢让我家里知道。我家里知道，我家里觉得我好像被黄毛拐跑了。他天天他也不上班，然后一待，我咋说呀？我暂时是没有找到合适的工作，所以找不了班上，就还是写作呗，是吧？哎妈，干上网文了就找不了班上了。女生的诉求就是男方怎么着找一工作，找个工作，然后呢会主动为我付出，不要说是当时很开心，之后抱怨就可以了。好，男生有诉求吗？我对他诉求就是对我管得能松一点，以后管得更严怎么办？更严的话可能无法接受。真要分手舍得吗？其实还是不舍得的。男孩舍得吗？我感觉也不舍得，因为处的就挺长时间了，也有感情。行吧，那听听这对大哥大姐，你们这婚姻中的给这小弟弟小妹妹点建议。我的建议就是老弟换份工作，换份挣钱的工作，这份工作不太挣钱，跟我健身吧。对对，跟我健身比较挣钱。然后妹妹就太作了，就是我感觉有点作，挺欺负小老弟的。我觉得小姑娘吧，就是有的时候别太要求她太多，就是查的太严了，我觉得比我都严。小老弟呢，生日什么不能忘，不能学你大哥似的啥都不知道啊，心里真难受啊。所以你俩有的地方都得改改。听听老师们的建议。你们俩不知道因为什么互相吸引，但是现在明显你们俩进入的这个人生阶段其实是不太匹配的，因为这个男生他骨子里不是一个上进的男孩子，就这个跟他是不是从事网络文学没有关系。而是我们都码字，我们都写文，就是你不会每天只有写字的时间，我是觉得不可能这个样子的。就是如果你真的想往上走的话，你就算没有办法出去打工，我觉得他至少可以准备考个研。你一个大专学历，说实话，你现在要出去找到很好的工作是很难的。所以他对他自己的人生没有一个合理的阶段性的规划。不管是对他的收入也好，对他未来的人生的一个职业规划路径发展，他都没有，他就走一步看一步，他就是现在典型的那种西瓜皮少年，脚踩一片西瓜皮，滑到哪儿算哪儿。我觉得不太适合这个女生。这姑娘她相对来说，她喜欢那种看得见的有结果的东西。你们俩有个很现实的问题，为什么你生日她忘记？她也许不是忘记，就是没钱。你找她要这么贵的东西啊，巴拉巴之类的，人家害怕呀，人家给不起啊。那反正你骂他2顿，他不会脱层皮。但是如果他要出去辛苦的、疯狂的提前为你准备生日礼物，要出去打工，他就要脱层皮呀。所以就是他不愿意脱这层皮，至少不会愿意为了你脱这层皮。第二点就是姑娘确实很强势，这个男生他不是那种能够被压迫，然后就去做事情的人。你每一拳都打在棉花上，对，没有用的。所以我觉得你们俩现在如果要走下去的话，唯一的可能性，我觉得就是这个男生他要开始努力起来。那么这个女生有一点就是，你应该去学会自我独立的生活。你对他的诉求太多了，人家做不到，你却一直在纠缠要他做到。我觉得其实是你更离不开他。不要因为这个世上有个人可以忍受你的无理取闹，你就觉得他是爱你。不是的，他不爱你。先给小赵正个名啊。
他不是没有工作，他是一个正经的网络作家。签这个约要求他每个月大概是12万字左右，每天4000字，然后会有一个保底的钱，3、4千块钱会给到他，然后再加上那个订阅。你现在均订到多少？100左右吧。那你才刚开始写对吧？中间断过。中间断过。你写了多久了？写了几本书了？4、5年了，2、3本书。前几本书写多少字？300万吧。已经属于一个入了门的网络作家了，所以他不能说他没有工作，他是个正经的网络作家。因为我是网络作家协会的，我可以承认他是一个网络作家，他确实是个网文作家的气质，就那种蔫坏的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对，有的，是吧？每天写4000字，强度是很高的。这个工作它没有你想象中那么轻松，而且还要再去阅读，要看漫画，要干很多事儿，也不是那么轻松的事儿了啊。所以我觉得这方面也要稍微理解一下，因为我自己是干这行的啊，所以帮他解释一下啊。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姑娘很明显其实也没有那么放得开，但是你刚才说的态度是对的，就是选择比改变重要。你们两个人现在就面临一个选择的档口，我可以这么说，你们两个人性格都是改不了的。我倒是觉得你们现在应该反其道而想，你看啊，你们两个人谈恋爱虽然遇到了很多摩擦，但你们有没有想到过，这个摩擦恰好是两个人要建立一段长期关系所必须的。你们现在越是吵架，越是说明你们在磨合，而且我觉得你们现在没有遇到特别本质上面的问题，也没有什么完全过不了的事儿，你还不如再进一步再磨合一下，试一下，如果不行，那就分手。如果这半年，哎，你们架越吵越少，有一些事儿，哎，我也认同你了，有一些事儿我也可以接受了，反而是可以走下去。哎，姑娘，我问你啊，如果说他的这个网文作家的这个工作越做越好，收入越来越多，但是他需要更多的时间精力去在他的那个世界里边探索、研究和创作，那更给不了你什么情绪，不能陪你哭、陪你笑。可能你摔倒了，现在他还笑，以后他可能你摔倒的时候正在脑子里构思一个角色，下一步该怎么办，正是非常紧要的那个时候，笑都不笑了，你受得了吗？我受不了，但是如果他就是说他确实是在埋正事儿，我是可以理解的，但是他不能完全忽略我，我可以让步一点。你要想好和这样一个男生在一起，你收获的可能是一份稳定踏实，能够陪在你身边的感情，但不一定是你要的浓烈的什么守着你，给你提供你所需要的眼泪和欢笑，提供那种你所需要的洗衣服的情绪价值，提供不了。所以我觉得你们可能长久不了，但是我觉得人生其实包括爱情就是这样子的。我们有过一段经历，在这段经历当中，我们彼此恰巧遇到了也是适合的，都喜欢对方，都愿意陪着他，都觉得好像做不了更多，做不到更好，也觉得对方不够完美。但是这段时间我们真心在一起了，我觉得挺美好的呀。把眼前能做的做好呗。你如果还喜欢他，还愿意再陪他一段，就继续相处。对吧？如果你觉得真的很累了，我们不是因为不爱，而是因为不合适，那咱就走开呗。别把这段感情看得那么厚重，那么较劲。其实说不定还能收获一个，最后的结果。这个结果也许是彼此磨合到了一个都松弛舒服的状态。我整个听下来，我觉得像两个小孩过家家。我觉得首先要成为大人，才能成为爱人。我觉得你俩还没有成为大人。比如说像姑娘，可能原生家庭条件挺好的，听起来像一个娇娇的小公主，觉得今天我要笑你陪我笑，我要哭你得陪我哭，我今天不高兴了你就得陪着我，然后你觉得我要什么你就应该给我买，你的男朋友像什么公主的仆人，然后男方呢也不够成熟。既然我们已经成为了别人男朋友，基本的边界感要有，500多天跟异性续火花，跟20多天认识的女孩子又去见面，而且你看女孩子在受伤的时候，你那个心态是什么？就是小男孩，我喜欢你我就要欺负你，看你受伤了我还挺开心的，哈哈哈在旁边笑。你说你这些形态让一个女孩子她怎么能放心跟你往下处呢？你想想为什么你会跟那个女生发500多天的续火花？真的只是纯粹的友谊吗？我一直觉得在两个人的情感关系当中，如果有一方跟另外一个人去暧昧，那就是越轨的前兆。然后另外姑娘，人的富足是来源于自己，而不是外求，永远不要控制他，也永远不要妄想去改变跟说服一个人，
人永远只会被自己所认同的东西所影响。所以你在这里其实讲了很多的观点，包括你的安全感，包括这个男生他有4000块钱给你花了3100，其实已经非常好了，他已经做了很不错了。所以你应该降低一下你的期待值。没有人是100分的，你不是，他也不是，至少他是做了，对吗？而且他已经付出了90%，已经非常棒了。多给他一些鼓励。在《自控力》这本书当中有一句话，就说人生犹如一张储存卡，50%是欲望，50%是理智。那你的理智当中50%的理智，你知道这个男生现在还不够成熟，他还不够经济收入特别的稳定，但是你还有50%的欲望，是希望他能竭尽所能的在物质上对我好，对我付出他能包容我的一切。当你的欲望超过理性的时候，你想一想，你的人生账户到底是幸福指数高还是焦虑指数高？所以，所有的相处永远不来源于强迫、逼对方、控制对方，而是来源于真正的接纳你爱的这个人，你爱他，他什么样子都可以。所以，我觉得你们俩之间的关系姑娘你真的调节下你对男生的心态，想要一个什么样的未来，两个人静下来。好好的商量商量，我觉得如果说把这一块能做下去，先人格独立，再去谈感情。好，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想了解木姐的话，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哈，就是这个搜索微信公众号的木姐，然后呢就可以找到木姐了。那您要回复这个“爱情保卫战”5个字，就会得到一份新人礼。那我们也稍作思考看看听过老师们的建议，你们会有怎样的选择？我们也请这对夫妻和我们这个小情侣一起回到我们的门后。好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想收看我们节目的完整视频，可以登录搜狐视频和腾讯视频。我们先来预测一下第一对夫妻他们会出来吗？会，对，肯定会出来哈。哎，但是这出来之后，这把玩这个东西的这个时间能不能减少？妻子能不能更好的和丈夫就多给点钱之类的哈？这些问题怎么解决？听听他们的最后的这个想法来，请开门。果然出来了，这还不拉个手呀？牵手。这丈夫表情还是相对有点严肃的，你还买杯子吗？看不买。其实你们俩人可以去景德镇旅游，对不对？你就现场玩一玩就好了，是吧？带老婆出去玩一趟妻子有什么说的吗？以后不那么跟着他了，有自己的空间。彼此信任，好好爱对方，比爱那些物件更重要，是不是？是来，我们一起见证一下这对夫妻的浪漫嘛！来抱一下。加油吧！好，再见，董事，再见，再见。我们来看一下刚才这对情侣他们还会出来吗？会，不会？为啥呀，文老师？因为我不希望他们出来。我觉得可能，算了，我听文老师，不出来了。我们来看看他们的选择吧，来。真没出来。走了吗？这是终于所有的朋友都能有自己喜欢的、舒适的愿意持之以恒去努力的爱情和婚姻家庭。好了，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我们这次节目到这儿就结束啦，下次再见。